大家好，今天来读王蒙的诗歌《青春万岁》。所有的日子，所有的日子，都来吧，让我编织你们，用青春的金线，用幸福的璎珞，编织你们。有那小船上的歌笑，月下校园的欢舞，细雨蒙蒙里踏青，初雪的早晨行军，还有热烈的争论，跃动的温暖的心，是转眼过去了的日子，也是充满遐想的日子，纷纷的心愿迷离，像春天的雨。我们有时间，有力量，有燃烧的信念，我们渴望生活，渴望在天上飞。是单纯的日子，也是多变的日子，浩大的世界，样样叫我们好惊奇。从来都兴高采烈，从来不淡漠，眼泪、欢笑、深思，全是第一次。所有的日子，都去吧，都去吧。在生活中，我快乐地向前。多沉重的担子，我不会发软；多严峻的战斗，我不会丢脸。有一天，擦完了枪，擦完了机器，擦完了汗，我想念你们，招呼你们，并且怀着骄傲注视你们。